9月1号数以千计的香港市民聚集在香港国际机场的客运大楼巴士站一带，呼吁全球关注正在香港发生的民主抗争运动。他们高喊光复香港、时代革命、五大诉求、缺一不可等口号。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示威者表示，因为不满政府没有回应民众诉求以及警方过分使用武力，今天他再次来到机场。民众对一个专制政府，所以专制政府拒绝妥协的情况下，从理论上讲的话，民众有起义的权利，这是再和平再理性不过的抗争手段了。中国维权律师祝胜武表示，他非常支持香港人，也理解港人在机场抗争的背后是为了让所有香港人不再受政治恐吓的威胁，能够享有民主和自由。一号当天，机场一带的交通非常堵塞，但乘客仍能继续进出机场航站楼，飞机也可以照常起飞。机场方面也严阵以待，在登机大厅的大门设置安检，只有乘客可以进去。而在接机大厅的一层，所有的示威者都被堵在门外，机场保安守住大门，并用障碍物堵住大门。祝胜武认为，香港政府既然拒绝民意，老百姓就有权利采取其他的方式去反抗。现在在中国和香港的事情，这个政府对民众没有一丝一毫的敬畏，没有一点点的敬畏，所以我对香港人开放机场是绝对支持的。他机场的背后是这个政府的残暴，这个政府对民意的、对香港人民的正义呼声的冷漠。当天下午2点左右，防暴警察到达机场，不断用高音喇叭对示威者喊话，让他们立即离去。警方表示，示威者在机场的集会是非法行动，并指控示威者所谓违法设立路障。因警方不断阻拦，部分示威者开始撤离，步行前往港铁东涌站继续抗议。机场的示威者从下午开始步行到天黑，继续在公路上赶路。香港政府的暴力的打压一点都没有让香港市民退缩，反而我们是越来越坚强，越来越坚持。昨天我相信到大屿山的人很可能会超过10万人。这位香港刘姓市民说，政府的压迫越大，香港人的反抗越大。虽然没有交通工具，但香港市民没有退缩，坚持步行前进，发挥团结的精神，来回步行6小时，很了不起。不单是年轻人啊，有老人家、小孩都站出来了。很可惜啊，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到整个没有良知的政府有一点正面的回应。下午5点左右，大批防暴警察手持盾牌与枪支，从机场一号客运大楼对开的机场路往东涌方向推进。也有大批防暴警察进入港铁东涌站，封锁各个出入口，并进入车厢内截查车上乘客。他们已经没有退路了，他们只能是每一天用他们的更强大的暴行来压迫香港人，想把我们灭声，不让我们去反抗。但是他们绝对是想错了，这一点在香港是走不通的。在前一天的8月31号，香港警方在多地区进行暴力镇压，甚至冲进港铁太子站的列车车厢内，无差别地对市民进行攻击，并逮捕了63人。被捕港人的年龄约在13岁到36岁之间。而香港警察暴力镇压民众的视频画面，不断地被现场的群众、记者拍摄下来，并上传到网络世界，引起各界的谴责。